little fox. 接下来的几个星期，孩子们愉快地开始了他们的户外探险。既然来到了乡下，他们就不用去上学了。妈妈大部分时间都在房间里写故事，因为现在家里穷，她要靠写故事赚钱。孩子们仍然有好看的衣服和足够的食物，所以他们并不在意。他们没有忘记爸爸，只是不再提起他。他们知道说起爸爸会让妈妈伤心。6月的时候，连下了3天雨，天气很冷，没有人出门。一天，他们来到妈妈的房间。我们可以生火吗？鲍比问。太冷了。对不起，鲍比，煤太贵了。妈妈回答。但是我们只需要一点点煤。鲍比恳求说。我们买不起。妈妈说。去玩吧，我很忙。妈妈总是很忙。菲利斯小声对彼得说。彼得耸了耸肩，他在思考。喝完茶，彼得对姐妹们说。我有一个主意。什么主意？鲍比问。我不告诉你。彼得回答。好吧。鲍比说。那就别告诉我们。菲利斯说。我们才不在乎呢。彼得生气地说。我不告诉你们是有原因的，我的想法可能是错的。错的事就不要去做。鲍比回答。不，彼得说。我一定要做。有的人会觉得是错的，但我不这么觉得。如果妈妈问我去了哪里，就告诉她我在玩一个叫挖煤的游戏。2天后，彼得说。快来，带上婴儿车。之前，孩子们在房后的库房里看到一辆婴儿车，女孩们推着车，跟着彼得来到火车站。在火车站旁的山坡上有一小堆煤。我刚刚找到这些煤，彼得说。帮我运回家吧。鲍比、彼得和菲利斯用婴儿车搬了3趟才搬完。他们把煤倒在后门旁边的煤堆里。之后，彼得一个人出去了。他回来的时候，身上脏兮兮的，看上去很神秘。彼得每天晚上都出去，孩子们没有告诉任何人。1个星期后，维尼夫人说，煤好像变多了。孩子们很开心，他们忘了彼得可能做了错事。一个安静的夜晚，火车站站长躲在暗处，他看着彼得爬上煤堆。抓住你了，小偷！站长大喊。他抓着彼得的夹克。跟我去警察局。我不是小偷，彼得说，但他的声音在发抖。警察局？另一个声音说，是鲍比。鲍比和菲利斯从黑暗里走出来。我们也有错。鲍比说。站长看着他们。我认识你们，你们住在山坡上的白房子里，为什么偷煤？我不觉得是偷，这里的煤太多了。彼得说。妈妈说我们太穷了，不能生火。站长想了想，说，这次就算了，但是要记住，这是火车站的煤，拿走就是偷。孩子们点了点头，他们知道站长说得对。孩子们没有再去火车站，但是他们经常去铁路边。他们很快就认识了所有经过的火车，还给他们起了名字。9点15分的是绿龙，10点7分的是温切斯特虫。一天早上，他
他们坐在山坡上等绿龙。绿龙去伦敦。菲利斯说：如果它是一条真的龙，我们可以拜托它把我们的爱带给爸爸。龙不会帮人传递爱，彼得说。它们太凶猛了。如果你能驯服它们，它们就能像狗一样叼东西。菲利斯说。它们还能从你手上拿东西吃。对了，爸爸怎么从来不给我们写信？妈妈说她很忙，鲍比说。但是她说爸爸很快就会给我们写信了。绿龙经过的时候，我们一起向它挥手吧。菲利斯提议说。它会把我们的爱带给爸爸。孩子们对火车挥动着手帕，车上也有人对他们挥手。那只手上拿着报纸，是一位老先生的手。他是一位英俊的老人，头发白白的，戴着一顶礼帽。孩子们每天都向他挥手，他也挥手回应。这段时间，妈妈一直忙着写作。她寄出许多装着故事的信封，也收到许多信封。有时候，她打开信封说：啊，怎么办？孩子们就会觉得很可惜。但是有时候，妈妈会挥动着信封说：杂志社买下了我的故事。然后就会买面包当茶点。一天，彼得去小镇上买面包时，遇到了站长。早上好，站长友好地说。早上好。彼得紧张地说。好久没见你来火车站了，站长说。那件事以后，彼得说。那件事已经过去了，你们可以随时过来，站长笑着说。啊，谢谢您，彼得说。第二天，孩子们向绿龙挥手后，彼得带着姐妹们去了火车站。我们真的可以去吗？上次那件事，菲利斯怀疑地问。昨天我遇到了站长，他说我们随时都可以去。彼得回答。在火车站，孩子们遇到了站台工作人员帕克斯。和其他的大人不同，帕克斯会耐心地回答他们的各种问题。他还告诉他们许多铁路方面的知识。他们知道以前有一个人写下了他看到的每一列火车的号码。彼得觉得他也可以这么做。帕克斯给了他一个信封，彼得在上面写下了379和663。那天回家以后，彼得向妈妈要一个笔记本，妈妈递给他说：你们喜欢铁路，我很高兴，但是不要在铁轨上走。面对火车来的方向也不行吗？菲利斯说。不行，妈妈说。鲍比说。妈妈，你小的时候没有在铁轨上走过吗？妈妈诚实地说。我也走过。那这样吧，你们可以在铁轨上走，但是不能去隧道里或拐角处。孩子们笑了。